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红白机平台的动作游戏《力量刀锋2代》的汉化版。力量刀锋是美版的名字，这款游戏日版的名字叫做救援队长。这个版本是由逆游的五彩鱼汉化的。我之前录制过很多他汉化的作品，都是大字体，汉化的质量非常高。本作发售于1992年，在红白机平台上算是晚期的作品了。游戏的质量非常高，但是也非常难。刚才传送带上的尖刺是秒杀的，尖刺的判定比它的贴图好像还要大一圈，这就导致很多情况下小伙伴们莫名其妙的就撞到了尖刺上，被干掉了。被尖刺秒杀不是什么丢人的事儿啊，很正常。大家想一下，气球人啊，不对，洛克人。好多种能力，各种机甲，碰到尖刺也是秒跪。更何况咱们的主人公只穿着一个背心儿啊！2代的剧情设定在初代的10年之后，出现了一个叫做三角洲基金会的组织。这个组织名字美版和日版还不一样，另外一个版本叫做德尔塔公司。反正他们就捣鼓出来一种半机甲，可以穿在人类身上，战斗力非常高。机甲一共有4种，一会儿咱们就能够拿到其中一种。每个机甲都由机械的龙进行守护。打完龙之后，不仅可以拿到一种机甲，还可以把血量恢复满。所以这里咱们就拼着打就完事儿了。第一个拿到的机甲叫做熔岩机甲，能力是在墙壁上进行攀爬。使用机甲的时候，咱们的能源会不断的消耗。回复能源的方式有2种，第一种就是拿到敌方掉落的能源道具，第二种是捡到一罐，一罐可以回复整整1条的能源，但是你不能手动使用，每条能源耗尽之后，它会自动进行补充。除了一罐之外，咱们还能够拿到血罐。血罐的发动就是手动的，咱们可以按选择键随时进行使用。一罐和血罐是游戏当中非常重要的2个资源。机甲的数量比初代要多呀，初代只有1种。汉堡一样的标志就是回血的道具，但还不是血罐，血罐和异罐都是摆在地图上的。有些位置比较刁钻，可能需要利用到一些能力才能够拿到。这种红色的士兵可以把咱们撞飞出去，速通的时候会利用到。这个地方特别难，你最好垂直起跳，撞到上面的天花板之后，再向右进行移动，不然的话很容易碰到尖刺，1条命就没了。这个地方给大家演示一下熔岩机甲。
关卡下面咱们可以不管，直接就爬过来。刚才捡到的就是回复能源的道具。前方就是 BOSS 战了。这个 BOSS 穿的机甲应该是爱国者的适用型，咱们后面也会拿到，比他的要强力多了。这里有一个明梗，让我炸了这里再离开，简直就是爆炸狂啊！第2关，前4个关卡每一个关卡都可以得到一种机甲，并且关卡的顺序咱们可以自由的选择。这里就涉及到一个通关效率问题，尤其是速通的小伙伴需要考虑前4关的顺序，先拿到什么机甲对通过前4关更加有利。后面的第5关和第6关就不能选择顺序了。刚才拿到的就是E罐，E罐和血罐都在屏幕的右下角能够看到。这个地方跟大家说一个特别的操作，这个操作就是滑铲和方向键的配合。如果你按下跳之后，你的方向推的是斜下向前的，你会在台阶的边缘向前滑出很远。如果你下跳之后没有向前按方向的话，那你直接会从台阶的边缘垂直掉下来。根据不同的情况，使用不同的下台阶方式。这里有水的地形，本关拿到的机甲就是可以在水中自由移动的。普通的形态还有其他的机甲在水中会受到很大影响，包括动作频率的下降、机甲攻击范围的缩短。这个地方可以拿到第2个机甲。在水里真的难受啊！在水里滑铲的距离、突进的距离也变短了，所以太湿了也不好。拿到了潜水机甲，换出来看一下。在水里是一个游泳的状态，移动速度非常快，并且可以漂浮。这是一个血罐，这些东西我尽量给大家收集，但实际上很多不是必要的。换回普通的形态了。这个场景的难度很高，可能一些小伙伴记得，并且会表示当年止步于此。我跟大家说一个细节，你就觉得不是那么难了。下方上来的岩浆，它的攻击范围要比它的贴图低一层，不会马上就会烫到你，还是给咱们留下了一定的反应时间。咱们下去的时候也可以早一点下来。跳上来的时候可以晚一点，你这样想的话，它的难度就不是那么高了。威胁上比咱们看到的、目测的要小得多。大家注意一下屏幕的左下角有一个区域，现在是07/08， 08就代表本关一共有8个场景。07就
就代表咱们目前场景的位置。有这个表示的话，玩家可以非常直观的了解到自己的攻略进度，更加方便分配你的各种资源。比如你可以在进入到 BOSS 战的房间之前，把血量回复一下，或者是换出强力的机甲。这个区域的计算是不包含机甲房间还有 BOSS 房间的。这里又是熔岩机甲比较实用，当然了，飞行机甲也可以。不过飞行机甲是在第3关才能够拿到，咱们目前还没有入手。第2关的 BOSS 本来它是飞行的，它在上面，咱们在下面。但我想主动一点，所以我就到上面来了。这个姿势打它比较容易啊，来回3个回合它就交代了。你动作频率快的话，2个回合也成。这就看你输出的本事了呀。这些机甲本来三角洲基金会是想要卖给北美政府的，并且表示如果不买就要卖给其他国家。北美政府一听，这不是来做生意的呀，这是来敲诈勒索的，所以就派出了 SP 部队的主人公诺瓦。诺瓦看起来就是来抢的，所以这款游戏恐怕没有所谓的正派和反派，两边都不是什么好东西啊。最后北美政府这边还发现，三角洲基金会的首脑竟然是外星人，这也解释了为什么游戏当中会出现一些非常奇怪的生物。游戏的故事发生在2200年，我非常担心啊，我容易赶上啊，兵荒马乱的，想想就可怕呀。换出机甲来打这条龙。除了第一关之外，其他的机甲房间都有一些地形上的设计。这里设计的是2个传送带，火箭套装可以飞了。有一些版面非常明显就是为飞行套装准备的，比如这里。但是我要说的是，这款游戏你也可以硬气一点，我就不用各种机甲，我就要自己来，肉身形态往前冲，也不是不行，但难度就相当的高。这些风扇的扇叶也是秒杀的，哪怕他们是停着的状态。这么说，这些东西非常锋利啊。这里我就飞起来冲了，冲不冲还是要看情况。冲起来确实很爽，但是有些时候体力撑不住，像刚才我就掉了3滴血。所以奉劝大家，冲要节制。我说的意思大家体会了吧？
也是好意啊。刚才这个能量我还是拿了。前方 BOSS 战，把机甲先准备好。这个 BOSS 拼血就完事儿了，他有点过于灵活。过关。那好吧，游戏的流程比较长，本期时间也差不多，先给大家录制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